30块钱田螺，7块钱斤，10斤多。田螺、鸡排搞一锅，还有搞点别的好吃点的东西，虾子啊，那种不是虾子，什么买点那种鱼仔，深海鱼啊，不要那些大酒大油的东西不吃，鸡鸭鱼鸡鸭都不吃。哎呀，他素菜都还要点荤菜，不就要那个圆子也得啊？我讲我搞个什么鱼子，深海鱼啊，那个什么东西，搞起30块钱田螺，7块钱斤，10斤多。田螺、鸡排搞一锅，还有搞点别的好吃点的东西，虾子啊，那种不是虾子，什么买点那种鱼子，深海鱼啊。不要那些大酒大油的东西不吃，鸡鸭鱼鸡鸭都不吃。